赛罗，看看你教出的这些徒弟真是够可以的。贝利亚，你不要小看他们，你还不一定能打得过他们。贝利亚，你不必嘲笑我们，我今天就来和你一战。哼，一个毛头小子，你能有多大能耐？哈哈哈，就你这小身板，当下你输了不要哭鼻子。贝老黑，别废话了，一比就知道等下是谁会哭鼻子，看招。哼，小赛罗，这就是你的全部实力吗？小赛罗加油，你一定可以的。小赛罗加油，你一定可以的。赛罗，我承认我错了，你的奥特技能确实很出色。小赛罗，下一集我一定会打败你。